你怎么了，妹妹？你怎么卡到了？我们骑车一定要小心呀、啊！骑车，你就怕地上滑。偏偏他骑车和奶茶，咔嚓，和奶茶撒一脸。噗！你是我的奶茶，你是浪费我2块2啊，对，还喝了3毛钱的。你奶茶有什么了不起啊？你看，我敢喝警察。啊！爷爷，我没事。回家。过不去吧？能啊！哎，过不去。怎么过不去啊？过不去。猪撞树上，你撞猪上了吧？猪撞树上，哎呀，你撞猪上了吧？你这又是谁干的？前面的车子被追尾，竟然一下撞没了3个人，这简直是，哎呦，你暴殄天物啊！用我怀疑你是故意的吧？咔嚓！危险的我也会呀、啊！呀，这什么鸟了？你希望喷发的是你非常人提醒朋友们，保持车距，防追尾，日子越过会越美。哈喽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开车大神。上回书我们说到红杏枝头穿一闹扎暖还寒，风料球料球吹风总难料，前车突然要变道，哎呀我跳吓我一跳，人生无定端，万事孤难料，只见前方突然一变道，哎呦他突然变倒，突然变倒不胜防，后车司机扣心凉，后轴穿风上下狂，人是悲欢两茫茫，突然变道泪两行，司机被迫骂了响、我操你麻了麻辣香锅麻辣串，变道不知往后看，哎呀嘿，我也变一个怎么样啊，我也变一个，你家我好你呀、啊、司机无奈口吐芬芳，突然变道黯然神伤，哎呀我坏完百战沙场碎铁衣，鹰啼绿岸草萋萋，门前冷落鞍马稀，风刀双剑严相逼，嘿哟呵也很假，你跟我说你们这些司机变道就不知道看一下后视镜吗？你不好你还又来，你落下家，你哎呦这个真是行
经是逼死人了，你开车不能太任性，变道你得先看后视镜啊。咦，这就对了嘛，要不然要这个后视镜有什么用啊，你说啊，是不是？你说哎呦，你一看后视镜，哎，后视镜啊，你看哪里啊？你先别笑了，把你的后视镜给我看好了。嬉皮笑脸的哟，这又是什么高科技啊？这可真是科技在进步，社会在发展，这个后视镜真是充满了科技感。不过是还是想说一句啊，你们道德在哪里，尊严在哪里，地址在哪里啊？你闲言少叙，我书归正传，变道之前一定记得提前往后看，有道是有人方便自己方便。哎，坏了，看来变道不能只往后看，还要往前看。太吓人了，希望朋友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，提醒朋友们变道仔细看路，尽量不要动怒，咔嚓捏。 Hello 大家好，欢迎关注开车大神，在这里你能看到各种开车神人，让你笑，让你哭，让你一路平安。叫上朋友快上车，保持关注开车大神，我们发车了。喂，大哥，我本地的，让个道。开车遇到百兽之王，一年都会如意吉祥。刚才的老虎有点虎，前方出现一袋鼠，只见他两手抱拳，双腿跪，拜年的姿势很到位。现在向我们走来的是大漠骆驼队，驼铃声声迎新岁，来年枕着馒头睡，骆驼膝下有黄金，雪天行车要当心，呼啦一声跑在地，今年大吉又大利，哪里跌倒哪里爬。这只绵猪它到底是个啥？是羊是猪分不清，新年家和万事兴，羊毛出在猪身上，拜年气势要豪放。哦，过年好啊，来吧妹子。No thank you。 Come on baby， 过年让我们嗨起来。哦哦哦哦哦哦，过年好啊！你别追了，别追了，我真的没有红包了。今年不是猪年，今年是虎年。你这又是什么？什么老虎啊？你来真的？你快跑啊！还是狗子好惹。